某公司吉家车间调度，张某私自驾驶电瓶托盘堆垛车沿安全道行至十字路口，准备向南拐弯时，发现十字路口南侧约30米停放一辆电动瓶车。张某转弯后继续向南行驶，当靠近电动瓶车时，张某未停车，而是抬起右腿用力蹬电动瓶车，导致两车发生碰撞，造成张某左足内外踝部受伤。事故原因分析。直接原因：一、张某无证驾驶电瓶托盘堆垛车，在靠近20吨电动瓶车时未停车，而是抬起右腿用力蹬电动瓶车，导致两车发生碰撞。二、电动瓶车没有停放在指定位置，而是随意停放在十字道口处，为事故的发生埋下了隐患。间接原因：车间机动车辆管理不到位，未组织对电瓶托盘堆垛车和电动瓶车进行危险源辨识，车间无专职司机配送工作，电动瓶车随意停放。事故教训及警示：一、各种机动车辆司机必须经过专业技术培训，熟悉所驾驶车辆的构造、性能，具有熟练的操作技能，并经过有关部门考核合格，持有驾驶执照或操作证，方能担任驾驶工作。二、行车过程中发现异常时，应立即停车，在问题排除后，方可进行操作。三、加强现场 5S 管理，机动车辆临时停车要选择适当位置，不准乱停乱放。